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订阅我的频道，读懂 K 线背后的秘密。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5月26日下午的16点59分，在这里呢为大家解读比特币的行情。首先我们看一下外围市场的表现。那美股呢昨天出现了一个继续的反弹，这个反弹呢我们是认为它在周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遇到了120周均线，也就是31000点这里的支撑后发生的日线级别反弹。这里面有个时间级别切换的理论啊，周线级别下跌完成之后呢，容易出现日线级别的反弹，所以呢，这里的反弹还有延续的可能。我们认为它反弹的目标位将要达到32500点。那上证指数呢，今天同步了美股，出现了一个震荡过程当中的小幅反弹。反弹幅度几乎和美股一致，达到了0.5%，但是上证指数呢，在周线级别上已经跌破120周均线已经处在一个熊市的过程当中，所以呢，我认为上证指数在这轮反弹完成之后，还有继续下跌的可能性最终呢，在完成周线级别下跌西游之后放大时间级别，最终呢形成这轮熊市当中的月线级别下跌西游，这几乎是大概率的事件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是我们 K 线西游战法的一个非常经典的理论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一点时间级别切换周期切换、方向切换的这个道理。回到比特币比特币今天出现了一个小幅的下跌，这个下跌呢跌破了8界阳线这里我们观察到当前行情在4小时级别上形成了一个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构成的收敛三角形，在这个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这个变盘的位置上跌破了4小时级别的8界阳线。我们看这里首先是悟空阳线组低点出现之后，出现了一组悟空阳线组，然后是8界阳线。那整个震荡过程几乎都是围绕这个8界阳线而来的。8界阳线的势力范围一直震荡到今天今天终于被跌破了所以呢，这一轮4小时级别反弹暂时未成立但是行情上呢还有机会。我们在这个震荡过程当中会看到一个低点出现之后，可能会出现相对于该低点更低的位置但是呢，行情仍然有4小时级别反弹的可能性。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周线级别下跌，目前的行情，比特币的行情从48000点附近发生了一个周线级别的下跌。周线级别下跌结束之后，结束的时间点是26591这个低点。结束之后尚未做出4小时级别到日线级别反弹这就是一个矛盾。一个大时间级别下跌之后，大概率会有一个次一级的时间级别的反弹。那我们看这里次一级的时间级别就是日线级别，那再次一个时间级别呢是4小时级别。4小时级别应该有这个4小时级别的反弹西游，但目前为止没有发生。但行情当中没有发生这个，并不代表它不会发生我认为在震荡过程当中很容易出现一个左高右低的底部形态，这是我在前几堂课当中说了的左高右低的底部形态。这个底部形态一旦发生，就容易酝酿出来4小时级别的反弹西游，也就是最终它有可能会完成的周线级别下跌之后4小时级别反弹西游。那4小时级别反弹西游的目标位，我之前一直给了一个位置也就是33000美金。这个33000美金呢，是从去年1月份连接至今波谷连线形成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压力位这个压力位呢还有可能反弹上来，但今天出现了一个快速的下跌，特别是在以太坊和很多山寨这里出现了一个快速下跌。这个快速下跌，但比特币没有跟随行情就有机会在各个山寨和以太坊这里出现一个左高右低的底部形态。这个底部形态呢是要杀空头的，所以呢一直以来我建议大家在当前下跌之后出现低点的震荡过程当中建立一个观察仓。这个观察仓呢不要太重不要仓位太重但是呢一定要有这个观察仓呢，是为了在防止它下跌过程当中拉爆你的仓位防止在下跌过程当中拉爆你的仓位。
行情呢已经出现了一个非常低的低点，大概是在20591，但是呢这轮行情的目标位第一阶段的目标位，我们认为在周线级别上下跌的目标位是要达到2万美金，这个位置呢我认为在7月份之前会达到，也就是6月中旬7月之前会到达这个2万美金目标位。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上一轮熊市当中，从19891也就是2017年12月份这个高点到达它的一个阶段性底部也就是这个平台期最低点跌了70%跌了70%。熊市的最低点呢，我们测量一下，跌了85%。那这轮行情呢，还没有到达这个位置。目前的下跌幅度从高点到现在最多达到60%，所以呢，当前点位29000美金附近还有很多的下跌空间。下跌空间的目标位下跌的第一个阶段，熊市第一阶段的目标位，我认为是2万美金到2万美金呢，它有一轮反复的震荡之后再次下杀形成一个平台期，再次下杀。所以呢，在熊市过程当中，我认为布局空单是你能够获利在行情当中能够大幅获利的一个唯一的方向。熊市当中我只建议布局空单，但是呢这个位置上有没有反弹的可能性呢？我认为是有的是有的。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一直反复的在说时间级别切换这个道理在行情当中一直存在周期切换、时间级别切换，然后方向切换。那这轮行情发生的就是周线级别下跌修，所以呢就有可能做4小时级别反弹的一个这种预期。你要有这个心理准备无论行情怎么样变化，你在有这个心理准备之后，你就不会因为行情的波动而感到苦恼当前时间点虽然处在一个下行的阶段但是呢行情容易出现这种等位置的 W 底，或者左高右低的 W 底，左低右高的 W 底无论怎么样变化，它会有反弹在行情当中会有这样的机会根据我们 K 线稀有理论，它会有这样的机会。所以呢，你在有空单的观察仓的前提下在当前为止连续震了14-15天了在有空单的前提下你要预防它会做的反弹。如果出现大时间级别的反弹，比如说4小时级别反弹目标位33000，日线级别反弹目标位35000，如果有这样的反弹，是你追击空头的时间但是呢，你首先要和行情发生关系，怎么样才能和行情发生关系呢？我认为是首先你要布局一个仓位，你没有仓位，行情如何波动和你都没有任何关系你只会反复的在大脑中去臆想行情会怎么样变化，会不会到33000，会不会到35000，到35000我怎么办，到33000我怎么办，如果发生其他的变化怎么办，如果到38000怎么办？行情和你没有关系，而只是和你大脑产生了很多化学变化你的仓位和行情没有关系的情况下，你不可能在行情当中获利，你也不可能得到在行情当中你想得到的东西。当然了，止损还是要设置的在参与行情的同时，我认为不伤害别人，同时也不伤害自己。那怎样不伤害别人也不伤害自己呢？我认为一定要在无论多也好空也好，你在行情当中要有一个止损位从而最终做到不伤害别人也不伤害自己。那以太坊这里我要说一下4小时级别形成收敛结构之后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构成收敛结构之后发生了一个下跌，这个下跌呢已经非常接近前低了也就是说我在比特币这个行情当中讲的，行情出现低点之后，有可能出现左低右高的 W 底，也有可能出现左高右低的 W 底。无论怎样周线级别以太坊已经完成了周线级别的下跌西游，这轮下杀呢，在一个固定的时间级别上已经完成之后它要反复的对这个底部进行试探，不断的试探的过程当中，会不断的干扰你对方向的判断，最终呢，它的这个下杀呢，我认为很快有可能会被拉上来爆什么呢？爆空单完成之后发生反弹，那它是周线级别下跌西游之后，有可能出现4小时到日线级别的反弹。那当前时间点
在以太坊这里，所有的4小时级别反弹已经被完全杀死了啊！这里有一个悟空阳线组、八剑阳线组，在当前时间点啊，这些都被杀死了，那反弹怎么样发生出来呢？我们认为多头是由多头生发出来的，空头是由空头生发出来的。那如果出现4小时级别的反弹，首先要有一个标志性的4小时级别的阳线啊，所以呢，在震荡过程当中啊，在当前的位置接近前低的位置是不适宜追空的啊，因为前低已经有了，在震荡过程当中下杀啊，很可能是做诱空的动作啊，除非你前2天按我建议操作的，你在前面有个观察仓啊。目前已经是在获利的状态下啊，那你可以继续持有你的这个观察仓啊，继续保持观察。但一旦这个观察仓的点位啊，这个行情的点位高于你的观察仓了，要不断的补仓啊，补空头仓位。那什么样的位置补呢？我认为是在2250到2400这个位置上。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们观察到了日线级别前面波峰的连线啊，从高点4877波峰的连线连接过来之后，在2250美金附近构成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压力位，所以呢，当前行情啊有反弹的可能性啊，这个反弹呢也是要报目前来看在场内过多的空单的啊，所以呢，想再次进场的朋友们啊，要耐心等待。它反弹到重要压力位之上啊，重要压力位也就是2250美金以上的情况下啊，再布局空单。那行情当中呢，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压力啊，这个压力呢，我们看啊，这个压力是在去年3月连接过来之后啊，在2600美金附近构成了一个压力啊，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啊。之前在行情当中跌破之后，我说这个以太坊的下跌空间就要打开，这个是在我前面节目当中反复说的啊，这个下跌空间已经打开啊，已经发生了打开动作，已经做出了周线级别的下跌吸油，周线级别下跌吸油是非常大时间级别的一个下跌啊。那在前低出现之后啊，低点1775出现之后，当前盘面不适合追空，反弹上来之后啊，再布局你的空单。熊市我认为只做顺应行情的方向。什么是顺应行情方向呢？顺应行情就是大时间周期啊，大的获利空间上啊，一个获利的方向。以太坊在18年的行情当中下跌幅度高达95%，这一点一定要记住啊！我在前面反复提及了啊，在这个4000美金之上我就提过，以太坊上轮行情下跌了95%，那这轮行情如果跌90%的话，目标点位500美金以下。所以呢，我们在这轮行情当中是非常有可能看到500美金以下的以太坊的啊，还有非常多的获利空间啊，在以太坊上，在很多山寨币上啊，比如说 YFI 这个还有很大的下跌空间啊，这个我在昨天布局了一个仓位，目前大概获利是50%左右啊，目前大概是获利50%左右啊。然后呢，我们说一些山寨啊。还说我们经常分析的这个 GMT 啊 ，GMT 目前来看啊 ，GMT 在前面行情当中发生了日线级别上涨吸油，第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完成之后做4小时级别调整，第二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然后4小时级别调整，然后第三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没有完成，打到这个8界阳线的这个位置上，然后横盘震荡完成之后做日线级别下杀，跟随这个比特币日线级别下杀之后，做了一轮强于比特币的4小时级别反弹，在4小时级别反弹完成之后，做了小时线的震荡。那这个小时线的震荡呢，目前已经把4小时级别反弹的一个8界的位置已经杀死了。那么在这轮行情当中，我认为它前面的结构就构成了一个非常重的阻力。这个阻力线呢，从前面波峰连线连接过来之后啊，在1.27构成了非常重要的压力位，所以呢，如果发生反弹的话，到1.27这个位置、1.25这个位置就可以做空啊，顺势做空。目前来看
目前来看，山寨币同步了以太坊走出了非常弱势的一个行情，那有没有可能在这个以太坊调整完成之后，以太坊出现4小时级别反弹的时间点GMT 也发生反弹呢？这是依然是有可能的。那我认为当前行情当中，它的反弹要建立在突破这条阻力线的情况下突破并且站上1.27美金附近的这个阻力线的情况下所以呢 GMT 多空都有机会主要是围绕这个压力线来进行的多空都有机会。但是呢，我们做这种山寨，我认为现货会更多一些，因为在这轮行情当中，他们波动的幅度都特别大可能是1个小时的波动就达到20个点，5倍杠杆，非常容易发生爆仓如果方向错误了的话。所以呢，在这个行情当中如果以太坊能够发生反弹能够在这个1800点能够站住的话你做它的现货会更好一些。当前呢，像 GMT 这种强势的币种非常接近前低，你把前低当做止损在下来的过程当中补一下它的现货或许呢可以做到在行情当中现货这方面得到一定的收益主要是做它的这个在前低附近的一个反弹当然了在参与行情的时候不伤害别人也不要伤害自己一定要设置止损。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观看，同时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加入我的 Telegram 群或者 VIP 群，感谢大家，再见。